会跳舞。哦，做久无表演。这个开始写歌就是用我的母语台语，我感觉较顺啦。因为阮是唱 rap 的，因为台语有7个声调嘛，比华语较丰富，所以我就会即自然用台语来写歌，啊，就是写阮出世的所在，啊，即个土地的故事，啊，还有一寡历史。我故事啊吼，可能大家人拢毋知啦。你爱去当地，你去访问，你较知影一寡物件，我听起来介趣味哦。就一寡名词，你是当地人较知影，就华语讲梯田，较早想讲应该是叫楼梯仔田，叫当地人讲是迄是叫坪仔田，还是偌田，迄就是爱去当地问较知影。你问出来知，阮就甲即种细故事，家己写做歌词。啊，还有一寡些魔神仔的故事嘛，是当地人较知影，迄历史课本内底袂讲这个故事。即间足欢喜的，因为最近用台语的乐团愈来愈侪啊。我想讲有即个机会，当甲大家交流，啊嘛希望搁较侪台语的迄种音乐的活动，会当去表演，啊就是专程大家拢唱台语、讲台语安尼。我介意即款的环境。即款台语的节目甲环境啊，其实对以后的咱即马一代是未来后一代拢最重要的，所以真欢喜嘛，真希望讲未来即款节目会当愈来愈侪啊，会当看到愈来愈侪乐团，尤其是唱母语嘛，无一定是台语啦，伊可能是原住民啊，是客家安尼，希望愈来愈侪人用伊家己的母语去创作。甲文化传递。江水高高，食苦当作食饱大仔，咱啊歹袂倒，高老的语言甲风俗拼，咱来恢复少年一代当天熟悉家己的民族。